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是 Black Ace。一句话，只有一句话，几个字，随你，随你。魅力四射，容光焕发，黑金黑金，黑金白皙倒也不用，看一下，白皙白皙，彩色的黑。夸奖良心已经不见了，良心已经不在了啊，很可爱。招聘海豚王子，海豚王子，这谐音一很高呀，海豚王子，对吧？不服宝宝，就是他一直不服。你说他打游戏不行，那也不行；你就是说他啥不行，那都不行，就是不服，不服宝宝。啊，你是高挑可爱，可可龙，可可，有时候很 man，有时候哦，那个可可啊，自从剪这个瓜头以后更可可了。倒也不用这么精简，好吗？惜字如金吗？谁说过你要说？就是啊，敷衍了，瓜过了。然后我就觉得他就是异域王子，直接我想perfect。谁睡觉会打呼噜？没睡过，都没睡过，谁会说梦话？梦。还是没睡过。龙浩鲁算梦话，龙浩的梦话超夸张的。最好笑的梦话是什么？我听我们那时候在宿舍，龙浩睡着觉突然，而且他说的是他的口头禅，他睡着觉突然，我都可以啊，我无所谓。然后我说，因为他已经睡得很久了，我就看着，我都可以啊，我无所谓。我说太吓人了也，我的妈呀！他梦话超清楚，每一个字都能听清，而且经常说。谁吃的最多？我最近节食了，干嘛要钱啊？吃的最多，谁是认识前和认识后反差最大的？两个不同都算是是吧？我对杨彤的顺格都还蛮大的，他俩相反，一个是看起来特别凶，然后可能认识了之后感觉特别有趣的一个人，特别对，而且特别的善，这怎么说呢？好 nice 的一个人，他也没有 nice 啊，只是有趣。目前观察到的还蛮 nice， 但是他一开始看起来特别乖，但其实看完之后就了解了，就蛮狠的一个人。下一个问题，谁是团里的搞笑担当？都蛮搞笑的，都蛮搞笑。